拉安全教育。嘟拉与高跟鞋。今天爸爸买来一个大鞋柜，嘟拉一家开开心心地将鞋整齐地摆放进去。不一会儿，鞋柜已经装满了他们的鞋。爸爸的鞋摆在顶上三层，妈妈的鞋放在中间四层，嘟拉的则在底下三层，真整齐，好漂亮啊。好了好了，既然鞋子都已经放好，就去看电视吧，别一个人站在鞋柜前发呆。嘟拉跟着妈妈乖乖走到客厅看电视，才刚坐上沙发没几分钟，嘟拉就偷偷摸摸地来到鞋柜前，眼睛牢牢盯着妈妈的那双粉红色高跟鞋。她伸了伸手，就将鞋拿了下来。哒哒哒，她挺直腰板，穿着高跟鞋走着，脸上还露出幸福的表情。突然，她扑通一声重重地摔倒在地，哇哇哇地痛哭。爸爸和妈妈听到哭声，立刻来到他身边，看到嘟拉倒在地上，爸爸赶忙把他抱到沙发上。傻孩子，你怎么偷穿高跟鞋呢？这样很容易摔倒或者扭伤呢。还好你只是摔伤，没有扭到脚。我只是觉得妈妈的鞋子特别漂亮，穿起来像长大了一样，就想试试嘛。我也不想摔跤呢，下次我再也不会偷偷穿妈妈的高跟鞋了。看着嘟拉一脸的歉意，爸爸也不忍心说责骂的话，抱着嘟拉，一家三口温馨地看着电视。